一辈子，我想开那么慢算呀。我只见过马路啥子，没见过马路障碍，开得比蜗牛还慢。兄弟，该换的车了。你倒是说的撇脱，换车要有钱噻。哎，哪那么讨厌呢？怎么丢些这些东西？不是我，是我们花花吃错东西了，这人又土又饿，好造孽哦，丫儿的！你妈呀，你现在就不要管狗了吗？我更造孽啊！哎呀，你这个死娃娃太没得良心了！花花平时那么爱你，这生了病了，你没说关心下他，你还喊我不要管他？哎，你倒是这种人哦，越跑越滚好远！啥子娃哦？管狗不管人嗦！不要再说了，要有抓到了！哎呀，来人呐，来人救命！帮帮个！哎呀，哎呀，这还在动开！来人，来来！哎呦，哎呦，哎呀！幺儿，你吃药嘛，吃了才好。哎，好，回来，来来。哎呀，来嘛！哎妈，狗是你儿呢，是我是你儿呢？你晓不晓得我干啥子了？哎呀，你能抓子嘛？遇到滴点事情你就惊风火扯的，我还不了解你说。哎呀，哎呀，谁？对不起嘛，妈着急，花花生病了。哎呀，你肯定没吃饭，来来来，拿去吃。你还晓得关心你的儿子？是。嗯。嗯。味道还不错，有点好吃，还没吃过，你啥子啊？给花花买的嘛，你看他生病了，没得胃口，就拿给你吃噻。这个狗吃的给我吃啊！撇了说，花花都吃的，你有啥吃不得嘛？肉干。你是不是我亲妈哦？哎，哼，不理他哈，来，幺儿，我们吃来。你是我的小呀小苹果，疼爱你都不行。妈心情好哦。哎呀，你看你扫地好辛苦哦，要不要给你买个那个吸尘器，扫地再不用，万要弓背了。不要，浪费钱。嗯，那我给你买个洗碗机，沾衣服上手了。不要浪费钱。哦，那我给你买个按摩器，按部肩和颈。不要浪费钱。嗯，这不要那不要，我咋个孝敬你呢？嗯，这也不要那也不要，因为这些啊，你都可以做。摸到。这边这边过来点。
还可以。我就说嘛，这些事情你都是做得好的。就是。妈，你说哈，你到底好爱我这个儿呢？这个咋说得清呢？哪一个当父母的不喜欢自己的娃娃嘛？妈，你到底有好爱我？能不能打个比方说点具体的呢？比方说啊，我有10块钱，我就会给你9块钱。哪有10万呢？那10块钱都给你噻。哎呀，不要以为我不晓得你在想啥子，就你这点团我的技术啊，跟你们老汉儿比起来，你还差远了。来，幺儿，妈妈来。我就是换个一般的车子，又不是换成豪车，实用就行了，反正噶。车有啥子嘛？油轮都送给你了。哎，油轮啥油轮好久呢？哎，你不认黄嗦？昨天你直播歌唱的嬉皮，粉丝都不得几个。哎，老杨为了给你扎起，顾全你的面子，给你送个油轮的哦。妈的，那个是假的得嘛？你想嘛，我们家车子开那么多年了，早都稀得哗啦的了。手啥都拿不到，你看那天我差点就挤成相片了，骑电马都在嘲笑我了，我也是不想给城市造堵噻。要换车可以，个人花钱噻。不就钱，我还是攒那些，但是还没攒够。妈，这样子，你帮我付个首付，剩下的分期付呢，我慢慢自己来还。少来哈，你少拎了我老婆噻。嘿，爸妈啊，你都这么大了。你才个一花钱，你就没想到自己努力，自己奋斗，你就想到妈老汉儿就想一味的啃老嘞，哎！我这个都算啃老啊！我的妈嘞，你不晓得，我们同学买车子，人家妈老汉儿全部给你现花，全款就付了。哎呀，说实话，我现在我觉得我在这个屋头都不如花花的地位高，我都怀疑我是不是你亲生的了。你不是我亲生的，你是我捡的，对了吗？好，不买就不买，不给就不给。哎，话都说到这个份上了，还是不是亲生的？哎。咋了？哎呦，你还耍情绪了嗦？哎，棒棒娃，你弄清楚，你这么大了，我们对你没得啥子责任了。这么大个人，一用钱，首先没想到自己咋个努力，咋个奋斗，就是给妈老汉儿撑手，真的是把你打惯死了。像你这样子啊，就叫不思进取。不给就不给嘛，你何必挖苦人呢？这个农家乐啊，我又管不到几天了。像你这个样子，我敢把农家乐交给你啊？你生得起不？妈，你咋说？你不是得啥子病了吧？哎呀，你乌鸦嘴哟！呸！我得啥子病哦？我是啊，要到智慧堂去当义工。这段时间啊，是人家的考察期间。要是我考察起了，我去当义工，这个农家乐，这个担子你挑得起吗？哎，你没告过，你咋晓得我是不是生得起那个？哎呦，你还来给妈打火寒，你口气还不小哦你？这个车子的事情我们就是要商量一下嘛，你是不是车子买了又不是我一个人开，给拉拉东西还是需要的。农家乐你看嘛，买金花送花这些都是需要的。妈妈，哎，你看啥子看了半天了，去，我脏衣服给我洗了。不是先洗衣服，我在看新盘。啥子盘？哦，对了，农家乐这段时间啊，盘子打烂的多得很，你看合适买点哈。哎呀妈，这都是盘子的事情嘛，我这看新盘，就是新做的意思。哎，跟你说你也不懂。哎，对了妈，我想问一下，我是几点钟生出来的呢？哪怪接到那么清楚？咋回事哦？那妈记不到儿子出生的时间了哦。哎呀，我当年生你生得那么恼火，哪怪搞得你去记几点钟？再说，你们那个死老汉儿脑壳是糊的，医生跟他说车转背就搞忘了。哦，对了，我处理有点事情，农家乐你给我盯着点哈。真不晓得出生的时间，我咋个算这个星盘呢？哎，乖乖，吃饭吧。几位呢？你自己不会看吗？哦，这边请，这边请，这边走。这儿坐，这儿坐，这儿安逸，树荫底下巴巴实实的。来，请点菜。不用点，眼神不好，你给我直接给我报就是。
好。哎，我们这儿有这个凉拌耳朵，还有拌鸡，还有饺。你们自家菜谱上有些啥子菜，你都搞不清楚吗？还要照着念？主要是我们这儿菜品还有点多，我们还没背下来。自己能做些啥子菜都搞不清楚，你开个串串的弄脚了。那个香辣爬爬虾。哦好。甜烧白。郭老板，你说你演说不好看不到的嘛？哦，你接着说。鱼儿烧鸡，清炒山药，空心菜，红烧鸡儿，宫保鸡丁儿，青椒回锅肉，水煮肉片儿，烧焦茄子，酸辣豌豆儿，臊子蛋，腊肉粉丝，好，辣子兔，好，就这些了。郭老板，你光点那么多，吃得完啊？这个我不关心，我关心的是你啥子时候能把菜给我全部上齐。这个你放心，保证在20分钟之内所有菜上齐。好，你说的哦。哎，看这个，这啥意思？这个是沙漏，这个沙子漏完刚好20分钟，你要把菜全部给我上齐。嗯，现在1分钟了。好，现在马上来！哎呀，咱们大家速度速度啊，到快点，到快点！哎呀，娘娘，咱还得拌起来，把拌起拌起来！哎，不慌了，马上！哎呀，速度速度，到快点嘛！哎，那边的，师傅，你到快点嘛！马上！你动作一般点嘛，动作一般点啊！好。哎，大姐，快点把菜切起噻！哎，这怎么能切菜呢？大姐，赶紧把菜切起！师傅，你在先找这个菜，加油！高明，你放心了，我紧点，来，我给你夹子。好，我来，赶快！哎呀，姐，你不要洗了，赶紧把那番茄蛋黄汤给我烧起，快点，烧起！哎，师傅，你这个汤用好了。哎，箱子内的找不出，来了！郭老板，这菜上了，你先吃了，剩下菜马上就到了哈。你看一下哟，时间到了哟。今天我不得给钱哦。啥子？你不给钱要的啥子？你说你20分钟之内把菜上完，结果你没上齐，我当然不给钱。但是这桌上的菜钱你总要给了噻。对不起，我的习惯是菜没上齐。绝对不能动筷子，一点菜没上齐，连我一口都没吃成，不但影响了我正常进餐，还让我饿了那么久，完全有可能导致肠炎、胃炎、低血糖，我都还没找你索赔，你还好意思找我收钱？哎，我看你是来吃白食的哦。哎呦，你还敢侮辱我的人格，这下我喊你赔精神损失费哦。赔精神损失费？我看你就是来吃白食的，你是不见棺材不落泪，我马上报警。还是锁起。媳妇们过来，快说！在找死啊！你们要咋子啊？不咋子，跟我打！住手！妈，你不要过来，他们是坏人。姐姐，还有啥子吩咐？到此结束，哈。好。这个是你们的辛苦费。谢。以后有啥子需要，随时吩咐。我手上群众演员多得很，保证给你安排巴适。好。真的哈，真的哈。谢谢。谢谢。好。机会是给了你的哈，结果如何呢？哎，还差点造成暴力事件。暴力事件，那不是你一手策划的，还故意找那么多人来整我。哎，棒棒丸，你咋个还没有从你自身找原因给找毛病呢？哎，我给你总结了几点：第一，业务能力太差。自家屋头的菜应该张口就来，如数家珍。自己的菜你都不爱，你咋个喊人家客人喜欢吃我们家的菜？第二，厨房管理能力太差，导致上菜的速度下降。第三，危机公关能力太撇，导致事态的恶化。这些啊，都说明你能力还没眼。我能力是没眼，但是也经不起你故意找人来整我噻。哎，我是说那个客人咋那么奇葩哦？
你以为农家乐那么好开？哎，人上一百，形形色色，开农家乐啥子三教九流的人我们不遇到，难免这个客人后头有几个他就是奇葩。哎呀，说到底啊，还是你缺少锻炼。我倒是想锻炼啊，你看这个农家乐，大大小小的事情你都管完了，我早就想独当一面了，有没得这个机会嘛？说白了，就是你不放权。哎呀，说来说去还是我的不对，说。啊，对，我是有错，我承认，但是我也不是烂泥扶不上墙噻。你看嘛，我早就想进步，我也想独当一面，可惜没得这个条件，没得这个机会噻。而且你申请到指挥当去当义工了，你这儿一走，这个农家乐还不是我来管啊？喂，哎，智慧堂啊，哦，对对对对对，我是杨彩凤，真的啊，我通过了，哦，那好好，我跟着就来报道哈，嗯，拜拜。妈，申请通过了，你要去智慧堂了啊？恭喜恭喜恭喜！你看哈嘛，这个农家乐呢，你还是交给我来打理嘛，噶，你是啥都管完的话，我一辈子都进不到。你再哪怕再给我个测试，我还是过不到关的吧，哥。哎妈，你放心，农家乐主要交给我，我绝不得拉稀摆带。嗯，那好嘛。要得要得，你放心放心。乖乖，谁才去？哎，老板，老板，哎，来了。乖乖，不要太颠，怎么看见我换成个烟趴了嘛？哦，要得要得，好，你坐上，好，我去拿药，老板。哎，老板，老板，咋了？咋还不换个烟完了？哎，马上马上，我正在找啊，乖乖，马上。哪儿去了？喂，王某啊！哎妈，我想问哈，我们那个茶房的电视机遥控板在哪儿去？我找了半天没找到。啥子？遥控器不在了？哎呀，你是？你找一下嘛，收银台那个柜柜后头，还有电视机的背后，还有花花那个窝头。他不得时间把遥控器喊起耍，好哦，你好人找，好人找哈。哎呀，真的是，才走一会儿就把电话打来了。要是着火了，你打电话有用吗？这么远跑回去，哼。还烧不住你，过程还多，我还开趴儿呢。哎，老板儿，接着。哦，好，你是六号桌那个？哎，好好嘛，给你算哈，计算器，计算器。妈妈，又做啥子了嘛？啊，妈，那个茶房的计算器在哪儿呢？哎，你脑壳越来越巧了，那个手机上不是有计算器啊？我现在觉得你啊，你越来越贪了。
冯姐！你没得事吧？没得事，就是有点刺激，黑的好爽哦。是啊。麻辣烫故事，烫了多少回？老百姓的甜，就是艳阳天。满过心。